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夏季天气干燥，嗓子总是不舒服，痰多、咳嗽，特别的燥热烦闷。今天想要给大家分享一道代茶饮，清肺热、解热毒，还可以排出身体们的湿气寒毒，营养全身的。主要的功效可以缓解咳嗽、痰多的症状。坚持喝上2天，你会发现嗓子再也不哑啦，也没有痰啦，声音洪亮，嗓子舒服。夏天很多人爱喝绿豆汤的，的确如此。绿豆汤具有很好的解暑作用，能够清暑益气、止渴利尿，还能够补充水分，能够及时的补充无机盐，对维持水液电解质平衡有重要的意义。绿豆含有的蛋白质、鞣质黄酮类的化合物，可以与麒麟农药、铅化合物结合成沉淀物。绿豆含有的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胡萝卜素、叶酸以及矿物质所含的磷脂，能够很好的解毒降脂的作用，营养比较丰富的。绿豆是一种非常好的食物，夏天可以使用一些绿豆汤、绿豆茶水。如果患有胃炎、慢性肝炎以及甲状腺的人群就不要吃绿豆，因为绿豆属于一种寒性的食物，吃了之后可能会引起消化不良的，而且伴随着内分泌的下降，所以患有慢性胃炎的患者不要吃的。莲子可以清热降火，特别对于心火旺盛的人来说，吃莲子能够有效的降心火、清心安神，对于因为上火所引起的口舌生疮有很好的调理作用的。莲子中含有很多维生素、微量元素，具有很好的调节情感、放松情绪的作用。经常吃莲子能够有效的镇静安神，促进入睡，提高睡眠的质量的。莲子中含有大量的微量元素，特别是钾元素相对比较高，多的。钾离子能够有效的维持心脏的功能，参与体内的新陈代谢，降低中老年人中风的风险，而且能够扩张外周血管，有效的帮助降低血压的。莲子中含有的氧化黄心素凝结，能够有效的抑制鼻咽癌、子宫癌、肺癌等等。患有此类疾病的人群可以通过吃莲子粥、喝莲子汤来滋补身体，抵抗癌细胞对人体的伤害。莲子是一种非常好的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在平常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可以食用一些莲子，都是不错的，泡水、煮汤都能够很好的滋养身体，健脾养肝。玫瑰花含有特别丰富的维生素 C、氨基酸、可溶性的糖、生物碱和钙、铁等矿物质，具有活血化瘀、温胃健脾、疏肝解郁的功效。玫瑰花性温，能够很好的活血化瘀，经常服用玫瑰花茶可以促进血液的循环，并能够延缓血虚体寒引起的痛经。玫瑰花有调节脾胃功能的作用，可以健脾益气、和胃，对于慢性胃肠道功能不全的患者，能够起到帮助改善消化功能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玫瑰花中的精油成分可平抚情绪，特别是悲伤的、沮丧的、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喝一点玫瑰花茶，可以使我们的心情瞬间舒畅，舒缓神经，减轻压力，使人产生积极正面的感受。玫瑰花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而具有活血通络的作用的。经常喝一点玫瑰花茶水，具有很好的滋补作用的，可以使皮肤红润光泽。陈皮气味比较浓郁，味苦，性温，心能够散枯能燥，归肺脾经，具有通温行气、健脾和胃、燥湿化寒的功效。经常咳嗽痰多的、肺不舒服的，我们可以喝陈皮泡水，能够很好的缓解这些情况的。陈皮既能够行散肺气，又能够行气宽中，具有通温行气的作用，可用于治疗肺气肿、脾胃气滞。陈皮中含有大量的挥发油，对肠道的有温和刺激的作用，能够在一定程度上起到祛风下支气的功效，能够有效的促进消化液以及胃酸的分泌，加快肠道的蠕动的，适用于痰多、咳嗽、湿寒等症状。
陈皮中所含的挥发油有一定的刺激性，能够起到被动祛痰的效果，从而使痰快速的咳出。经常肺不舒服的、痰多的、痰咳的，我们可以喝陈皮泡水，喝上几天你会发现啦，咳痰全部好利索啦，一点都不咳嗽啦，嗓子很舒服，又能够清肺热、解肺毒、滋养肺部、生津润肺的。秋冬季节换季，容易感冒、咳嗽、痰多、肺不舒服的，我们用庞大海泡水可以缓解情况的，能够预防高血压，缓解喉咙不适，缓解咳嗽的症状，还能够生津润肺。庞大海能够缓解水肿，庞大海里面的含有各种利尿的成分，能够促进身体多余的水分排出，从而缓解水肿的作用的。经常咳嗽痰多、肺不舒服、嗓子不舒服、嗓子哑啦，或者是肺部不舒服，我们可以用庞大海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滋养我们的嗓子，嗓子变得特别的舒服，不哑啦，也没有痰啦。庞大海泡水能够预防高血压的。庞大海里面含有庞大海素、黄芪焦山素，这些成分能够刺激平滑肌收缩，从而起到预防高血压的作用的。庞大海能够缓解喉咙不适，庞大海辛寒，可以益咽润喉的功效。如果咽喉出现了不适的症状，用庞大海泡水喝，可以起到很好的缓解喉咙不适的作用的，能够使我们的喉咙清澈，不咳嗽，也不痰多。庞大海准备半克，再把这个剥开，营养更好的释放出来。我们把准备好的食材再搓一搓，洗干净就可以啦。我们把准备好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我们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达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喝啦，我们只喝茶水，你们的食材可以反复煮上2到3次。玫瑰花绿豆茶水煮好啦，带一点玫瑰花的甜味儿，很好喝的，喝起来清淡爽口，特别适合夏季喝，可以清热解暑，去除烦躁，缓解疲倦的，清热，能够很好的润肺止咳，对我们嗓子也比较舒服。容易咳嗽的、嗓子干哑的、痰多的，都可以经常喝一喝，能够很好的缓解这些情况的。这样煮好的茶水可以生津润肺、滋补肝肾、健脾养胃的，对我们身体的好处很多。清淡、微微的花香味儿，很好喝的，适合多种人群使用的，营养健康，口感又好，做法也比较简单的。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试做一下吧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们吧，这样能够帮助更多的朋友们。真心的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